大家好，继日前填平沟槽后呢，今天要来做反向覆土的动作哈。由于近日天气仍不稳定啊，葱的种植呢算是还不错的选择啦。种植方式可以采用放养的方式哈。现在的天气呢也不需要浇水哈，土壤的活性够的话呢，其实不用施肥，采用自然农法的原则呢，也是可以长得很好啦。然而杂草的生命力呢，虽然还没有追上青葱生长的进度哈，就趁着进行覆土的时间呢，顺道也将这些杂草给清除掉。除完草之后呢，接着对这些已经长高的青葱进行覆土哈。若是种植空间比较小，青葱的需求又比较大的话呢，覆土的动作可以让葱白长得更长啊，真的是有加量不加价的效果啊。这也是为何一开始略挖深沟槽哈，进行种植后呢，仍将土壤保留在一旁的原因啊。不然现在要进行覆土呢，除了得额外运土过来之外哈，没有挖深种植呢，这空间也不容易将土壤堆砌得太高了。总之呢，覆盖土壤后呢，就会不断转变成更长的葱白啦。若不是时常下雨的时期哈，要增加葱白的方式呢，也可整株拔起哈，重新再种深一点也是可以的。但是多雨的季节呢，避免泡水烂根哈，建议葱白覆土的深度约20公分就好了。这样简单整理完呢，日后就可以不断的采收了啦。若是对于青葱需求很大的话呢，这还有原地扩展省事的办法啦，就是将青葱再移植到沟槽里哈。所以呢，两排的间距才会这么宽啦，也可以是日后的伏笔啦。等天气稳定之后呢，再来发挥创意哈。接着进入本部影片的重头戏啊，要开始继续搬运哈，柱子断掉的上方部位啊，这长度不但还超过2公尺哈，甚至重量仍有数百公斤呐。不过上方这段石柱已经有裂缝哈，内部还有钢筋拉着了，要断开也不是那么容易啊，也就只能将它先移到一旁，再思考可能的用途了。至于如何搬运哈，应该也有不少观众朋友读过哈阿基米德说的话了，只要给我一个支点呢，它就可以搬动地球哈。但是呢，个人只是要搬动石柱哈，那就退而求其次了，直接请现成的地球充当支点了。虽然这石柱很重哈，但有地球这个巨人帮忙呢，单人搬运会比请任何人帮忙更为方便、安全而且可靠了。这样利用分次挪移的方式呢，就可以顺利把数百公斤重的石柱呢，暂时挪移到一旁的位置了。由于天气非常不稳定啊，所以这鼓风式菜床呢，还不急着种植啊。封闭的空间呢，刚好可以拿来处理这些杂草与制造草木灰啊。这些杂草呢，一样可以分批次，都只先烧掉上层哈。发现烧不动的时候呢，可以直接用水将火灭掉了，来减少看顾的时间哈。现在的天气非常炎热啊，1-2天呢就可以又晒干一层了。也因为最近时常下雨哈，前院田里的土壤较为湿黏了，就由老天来决定哈，处理后院或是前院了。下雨过后的几天呢，就将重点摆在后院了。再利用这根石柱前呢，将一旁的杂草先略微清理啊。而这小黑狗目前其实已经被附近的人收养了，但是它仍是对帮它度过3餐不继的旧弟哈，非常感恩呐。所以呢，每次一到来呢，它立马就会狂奔过来哈，叙旧啊。除非它被他家的茶客给盯住了哈。
这也算是意外之喜就是啦。由于这前方有个开口哈，走进来的人呢，通常是从这个方位进来了。因为目标是要做菜花园啊，所以这10柱打算拿来做个小菜床或是小花圃哈。美化环境的入口印象呢，只是还没有想到要做什么啦。不过呢，一样先把设施做好再说啦。现在用砖头将一旁给围起来哈。若是想要好看美观一点呢，不完整的砖头呢，就可以先摆在下方了。不用非常整齐没关系哈，只要内部砖头呢可以紧连，避免土壤流失呢，而比较完整的砖块呢就可以摆在最上层了。初步完成后呢，就可以陆续将规划的土壤移进来哈。不过呢，这若是有把工序先想好哈，就可以同时整理更多的区块。这前院子下方的保利龙箱呢，是以前空间不够时的种植方式啊。下方虽然铺有水泥哈，但是土壤外流后呢，自然就给了杂草很大的生长机会哈。空间不足时呢，这种保利龙箱很好用啊。这可以跟鱼贩要啊，或是跟他买2手的箱子哈，会非常便宜的。而前方的7里香呢，向来不会让人失望哈。这在雨水充足的季节呢，开出的花苞呢，总是可以比它的叶片多很多啊，是还蛮容易吸引蜜蜂驻足的啦。清除掉一旁的杂草之后呢，这些土壤想要轻松的搬运哈，就是得先将它晒干了。土壤晒干以后呢，会变得非常轻啊。说的很简单哈，但是计划总是赶不上变化哈。实务操作上呢，总是会遇到一些不少的意外啦。突然又要下雨了哈，后院算是拔了不少草啦。杂草在封闭空间里呢，就只需要先给点时间曝晒哈。一旁的7里香呢，则加紧速度开了不少花啦。友善的种植环境呢，除了尽量要让种植的物种多一点哈，种一些会开花的作物呢，也有促进生物链更为多样化的效果啦。而这不仅是会吸引蜜蜂、蝴蝶之外哈，花瓣掉落地面后呢，也是对于土壤的一种涵养啊。花瓣中含有的蜜糖、养分哈，不也是时常被拿来制作酵素的重要元素吗？而在分享种植的过程中呢，偶尔会被问到种植介质的问题啊。等下部影片哈，再来分享个人如何利用带土杂草呢，制作非常好用的介质做法。谢谢收看。